据报道，26日，美国务卿布林肯发表声明称，台湾有意义的参与联合国体系是务实问题，而非政治问题。美鼓励所有联合国成员同美国一道，支持台积极有意义的参与联合国体系和国际社会，这符合美一个中国政策。该政策以与台湾关系法、美中3个联合公报和6项保证为指引。中方对此有何回应？美方声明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规定，违背自身所作承诺，违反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向台独势力发出严重错误信号。中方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，已经向美方表明严正立场，并提出严正交涉。我想强调4点基本立场：第一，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，是公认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不容美方单方面挑战和曲解。第二，台湾地区参与国际组织活动，必须按照一个中国原则处理。50年前，美国妄图在联合国制造一中一台或2个中国，遭到挫败。今天，美国如果还想要开历史的倒车，就是站在14亿中国人民和世界绝大多数国家的对立面，注定要失败。第三，台湾当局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，拒不承认9·2共识，极力拓展所谓国际空间，在台独分裂的道路上越走越远，这是对台海和平与稳定最大的现实威胁，也是造成台湾近年来参与国际民航组织、世界卫生组织等多边机构活动屡屡碰壁的症结所在。第四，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。美方单方面炮制的所谓与台湾关系法和对台6项保障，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违反一个中国原则，中方从一开始就绝不接受。如果美方继续在打台湾牌的道路上一条路走到黑，必然会给中美关系造成颠覆性的巨大风险，严重损害台海和平稳定，也必将严重损害美方自身利益。